甲板日志，带你认识同志的大小事。轻轻躺在我的左胸口，蹦蹦蹦蹦，一颗心躁动，爱的冲击波。青春的歌，斑驳的路，加班日志都替你记住，爱的历史书。Oh my history's you。台湾人这单元是同志大小事，我是迪克，我是安迪。今天这一集呢，我觉得这个题目呢是跟我们最接近也最难的一题。最难是来自于这个历史的爬书困难，还是因为我们两个对于这件事情的实践上非常困难？我觉得都是耶、欸、因为其实资料很多部分是我们没有经历过的，是，然后可能我们的生活过程中也没有感受到这件事情、可是我们却已经被它包覆着了，而且这个战场一直在平静的水面下风风火火的进行。对，但我们就是作为一个学生啥都不知道、那就是同志教育的部分。没错，天啊，因为其实老实说我们是1997跟1998出生、那我们是受着性别平等教育法保护之下一路成长到现在、然后长成一个现在非常自我的状态。有点太自我了真的是太自我耶。然后是性教育部分反而却是我们最失败的样子耶、是吧。性平教育在我们这个时代来讲，它已经算是最完备的状态了，是，就相较于过去已经是很完备的一个状态。对，但我们两个算是在童年当中接收最失败的对不对？自我探索的层面有点太多了真的太多了，然后导致我们做出一些比较失败的案例、所以今天邀请到了专家来跟我们分享和提点一下到底我们发生什么事，然后台湾的性别教育又发生了什么事情。是，我们现在马上欢迎我们的专家翁立淑老师。老师好，老师，今天看老师就觉得很激动，因为老师其实代表我们在2018年的那个反同公投时替我们发言的人，然后那一场公投真的是一个很艰辛的战役、对，你那时候站在上面看着那些反同人士，你没有想要赏他们两巴掌吗？孺子不可教，孺子不可教。我那时候我的对手他跟我们准备的不一样，猜到他们那个时候脱稿演出了哪些很荒谬的言论？他就说他自己以前是一个同志、然后呢他以前都不戴套、然后很荒谬，他的性伴侣一个换过一个。我觉得他是有策略的，就是说会想要用这个方式来建立一个大家对于同志的印象就是这样，非常的淫乱、然后不检点，不安全性行为，对，然后千万不能把这种事情交给我们的下一代，就是很想用这种方式来呈现同志教育的面向。他完全不讲教育，他只讲他以前过往的那些东西。我想说我们不是要来谈同志教育吗？可是他就在谈他之前，然后以及他现在的婚姻非常美满，也就是说他是一个悔过的同志这样子。对，所以我当时也觉得说哦，原来大家都是用这种方式在看同志，难怪很多人不理解就会反对。再次听到这段过去我真的是满满的生气，他凭什么代表同志团体而且他其实就是个人淫乱在那边对不对？你就是个人淫乱，你凭什么代表我们？而且如果没有受到正确教育知识才会知道说要戴套，那他反而不戴套代表说他没有受到完整的教育啊。没错没错，他给我重新回去国小学哦。我觉得他可能就是一直以来都不戴套，然后他跟某个女生也不戴套，然后结果就不小心让那个女生怀孕，然后就走入婚姻了找到原因了对，然后结果一碰到女生就不得不结婚了，对，然后不得不说自己是异性恋，对，不要再委屈自己了对，你们两个太可爱了因为你要那一场看的时候就好生气哦，然后我们圈内就想说这什么，这个是什么、这跟我们认知的世界不一样，大家不是说好说我们都应该要针对议题去做发言吗？其实我觉得公投的概念原本是很有趣的，就是它应该是一个让
不同意见的人来彼此做对话，找到折中的空间，然后我们再去思考说台湾未来长什么样子。但是后来变成有种像是我们一直在讲述我们的理念，但是另外一方比较偏反对或比较偏激进的，却一直用一种攻击的形式去为反对而反对，让我们变成说没有沟通的空间，反而还撕裂了整个台湾社会。对，而且说真的，其实当时的这些议题到底它应不应该成为公投题目，这个很奇怪很扭曲的。我们怎么会把某一族群的权益拿出来公投，这个到现在都不能理解。对，不过我在想，当我好好的去思考这个台湾民主的这个历程，我觉得这有一点像是钟摆一样，也就是说以前说得很紧，就是公投不是随便都可以成立。那后来呢，就会慢慢的觉得说啊，我们不要随便管，大家既然有意见就拿出来谈，好啊，随便又太宽了，又搞得这样子。所以我自己觉得说，这件事情会慢慢的摆到一个比较恰当的位置。是是，对，就是我们民主还在往前走。对，所以走三步退两步，就是这样。但有感觉到老师是个比较正向的人，有，因为我们两个就觉得说算了，没救了。就是老师他比较温和，不像是我们可能会用很暴烈的手段，然后棒棒棒之后，哎，如果你理念还是跟我们不合，那我们可能就会选择拒绝沟通，老死不相往来之类的。对，真的。那老师，我也想问一下说，就是在性别平等教育法的这一个攻防战当中，除了这种教育圈以外的可能是教会或是一些民间团体的抵抗以外，教育团体内部之间有没有一些分歧跟纷争？当然有啊。说真的，你要说性别平等教育法从2004年法通过之后已经经过了18年，那如果我们真正来谈到性平的课纲正式的上路，从2011年的时候上路到现在也11年了。所以我觉得照理说它应该要有一个成熟的样子，也就是我们要去分析说到底成效如何，然后要有一些检验。但是我说真的，我自己在这个里面我感受到我们的社会是有越来越往前走，但是教育部分我觉得那个走的步调是有点慢的。那一直到现在有一些老师还是很害怕，就是上同志或者是上性教育的东西还是会很担心被告，或者是会很担心说自己是不是太前卫，以至于学生回去会乱讲之类的。就是我觉得它的普遍性并没有到我想象中那么高，我还是觉得不够。老师，你有听过怎样在第一线教学的老师，他真的教了这种性教育、同志教育之后，受到了哪些检举或是攻击？委屈？对对对对对。我先讲我自己好了。好，其实我有几次被告的经验，但是、老师你自己就有几次被告的经验？这个完全就是，我妈想说还是别人的案例有没有？我自己就有。我们所谓的被告，我只是被申诉，就是在教育的体系里面被申诉、并不是那个法庭上司法上的告、那是两条路线、对对对，没有到那个没有进法院啦，对，没有进法院，进法院那个是更劲爆的。对，那个是在高雄的历史，在其他家啦。 对，那个我们后面再细谈。对，那前面说老师也会很怕这个，因为其实他就是很麻烦、你要回复啊，然后你很怕被误解。可是我必须要说，其实我自己的经验里面，我被告都不是我自己的家长。然后有一次最荒谬的就是，我只是发表一篇文章，是我自己的版，就写了一篇网志，写我对这个性平教育的看法。因为说真的，在教育圈里面怎么样，大家都还是偏保守。然后我那时候不断的听到很多人一直在那边说，哎呀，我们实施同志教育绝对不是要把小孩变同志啊，然后呢会说性平教育绝对不是性解放的教育哦，这样。然后呢，我那时候其实我心里面有嘀咕，觉得真的不是吗？或者是说是又怎样、就是性解放又怎样。对， 我就去爬梳了性解放这件事情到底是什么、然后我就把那篇文章写了一下，说为什么我们需要性平教育，其中有一块就是大家要认识性别，认识性别平等是什么，它必须要有一定的多元性。你如果轻易的去分出这是好的性这是不好的性，其实那是危险，而且那也不够平等，我会觉得。所以我就去写了这一篇文章，你就知道我们的对战的阵营见猎欣喜，觉得你看吧，在性
性平界的大将就已经站出来说了，对，就是在教性解放。然后另外一边，我们的同志朋友们，有人就会开始说，老师，你这是在提油交火吗？我们好不容易已经努力到这一步了，你突然拿出这样子的说法，好像在揭露我们自己的什么东西，然后让大家有疑虑，就很担心这个。那对我来说，我也会觉得说，如果我们不自己把这件事情想清楚，就只是迎合这个保守世界想要我们做的样子，这样子真的好吗？ 对，所以我觉得那一次我就很想说好好的提出来，因为我很讨厌听到的就是我们没有要把小孩变同志，我想说变同志又如何？我心里面想的就是这样子，应该是发现我们就是同志。对啊，其实我们真的没有要把小孩变同志，可是你一直强调这一点，为什么？是不是觉得说好像真的变了同志，是不是很可怕？对，好像同志是个坏事的感觉。没错，干嘛要一直强调这件事呢？我就觉得说他是同志或不是同志，恐怕不是我们能够左右的，就是我们没办法变什么。但是呢，我觉得让大家可以好好的接受自己的样子，这件事情很重要嘛。是的，对，所以有可能他的性倾向他就是个同志，那他欢心的接受自己，这不是很好吗？那为什么我们要一直划清界限说我们要没有要把小孩变同志？那我就很担心因为这样而让很多的同志朋友会觉得说，哦，所以我不小心变同志了吗？对，我好希望就是政府的团队可以去思考一下怎么让大人去上性平课。因为我爸妈就也会觉得说，哦，我妈特别难过这件事，她觉得说是她的教育没有做好让我变成同志。对，然后我必须要说，曾经在我的求学过程中，因为我的就是算是性别气质是比较快速就被展现出来的，我是一个可能很爱尖叫的小朋友在小时候。然后那时候就有一个小学老师跑去跟我妈妈说，你要注意你儿子可能就是有这样的一个特质显示，然后我觉得你要自己去多多注意一下。什么特质？就是觉得说是同志的特质。确定他不是说反社会的特质吗？上课上到一半尖叫。没有，我是下课的尖叫。下课的尖叫。下课他碰我起喜欢的男生我就尖叫、oh, 对，但是一种抗拒。他一定讲的是反社会，一定不会讲的是同志。可你知道我妈妈对这件事情一直很走心，她觉得说是她没有教好。其实真的让家长也觉得自责，然后小孩也觉得自己好像不对劲，这个怎么会是教育的目的呢？对啊，对，所以你说你看你的老师，哎，你的老师2008，你看那时候其实我们正在很用心的要一直推同志教育了、对，97课纲嘛已经出来了嘛，虽然还没有上路，但是我们大家都已经开始要认识同志这件事了、对，可是还是有很多老师觉得这好像是不对的。对，这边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哈，就是其实我们在同志教育的部分呢，在2003年就是由来自毕恒达教授跟尤美惠教授就有在座谈会中提出来了，而且他们提出了七大提问来看现行的教育环境。这件事情很有趣，是这七大子题呢可能到现在没有几个可以落实。所以我们就是把这七大题目重新再念一遍，已经过了18年了，这七大题目可能都没有被解决。然后我跟安迪一条一条把它念出来。OK， 第一条，现今台湾中学校园中的同志处境，校园中有没有同性恋相关议题的资源或课程？一般老师对于同性恋学生老师的态度，同性恋学生或同学如果有疑问或困扰，通常会经由何种方式处理？也可以谈谈举办同性恋有关议题的演讲或座谈时，中学生的反应为何？那因应的策略又有哪些呢？是他们提出的第一大题目，就是同志朋友们的现身以及有咨询该怎么办。第二个的话就提到教师层面，他就说自己身为同性恋的老师他的处境为何，那在教育现场可以有什么积极的作为，如果当他碰到了自身的困境的时候又应该如何突破呢？第三题，如何在一般课堂当中引进同性恋讨论的实例？是这件事情我觉得就是12年课纲他想要尝试做这件事，但 well I don't know 他是否就有真的落实，所以我觉得12年课纲的部分也可以好好来讨论一下。第四个就是我们可以如何有效的改变学校的行政人员或是主要的主管机关他们对于同性恋的认识与同理。哇，最难的一题出现了。对，因为他们那些大部分是会掌握学校的资源跟行政流程，可是他们并不直接受惠于改变的课纲，就是他们有时候我们真的教的东西他们自己是吸收不到的，是，可是他们又掌握了资源。对、第五题，学校之间如果有人取笑娘娘腔或开同性恋玩笑的作为，老师们会如何处理？这就是身教的部分，大家都一直说品格教育品格教育，难道品格教育就没有包含不能歧视同性恋吗？这件事情是值得我们大家来探索的。第六个，如何让已经现身
生的同性恋同学他有一个友善的学校环境能够让他成长。对，这件事情也很重要，因为我们不想再看到霸凌或是因为性别气质而使人自杀的案例了、嗯、我们已经发生太多憾事了，我们不该再被动的去影响政策，而是主动的去协调调整，让我们的校园环境变得更好、嗯、最后一个就是学校如何与家长合作来处理同性恋议题、嗯、越讲越心虚家长哦，我的阿姨就说这个同志教育的部分，我的名字叫萧明峰，明峰我真的不能让他过，因为我不知道这个教育之后会不会让我的孩子变成同性恋、嗯、然后你知道听到就想说那我怎么办就他这样跟我讲，他就是说你没有孩子你不懂妈妈的感受哦，妈妈生气了妈妈生气妈妈你说说，就是你知道其实我觉得性平教育的专家们都很棒，他们都不会特别，因为其实反同方很喜欢拿说我是妈妈你们又不懂我妈妈的感受，哎，可是我觉得专家们都不会这么说，他们都会说我们就是以一个很专业的知识告诉你这可以怎么做、嗯、但如果真的要把妈妈拿出来讲，我们来听听妈妈怎么说OK， 妈妈，妈妈，我还记得那时候我们在征战的时候，就有一个粉丝页，他就叫两个孩子的妈妈、嗯，里面就一直不断在讲说什么他多么痛苦的把孩子生下来，然后现在他却要去接受这种教育。我们在想说，我赢他一个，我三个，所以我是三个小孩的妈妈。对，我觉得我从来不会觉得育儿这件事情是阻挡这个社会前进的一件事啊，我反而去思考说到底我应该要怎么努力，因为我已经不再是一个轻轻松松一个人的样子了、嗯、我有下一代了，如果是这样我是不是应该要有一些努力让我的孩子知道说我曾经为你努力过，所以我反而是在有小孩之后我对于社会改革这件事情反而是更激进的、嗯、然后我在很多的地方会觉得不能忍受，因为我就想说以后我的小孩要在这里再长大，我死了老了就走了，那他还要继续在这里长大，如果他的环境都非常的不友善，就算他不是同志，虽然我有一点心里面想说哎、欸，是同志那也很好，就是我、嗯、因为我认识的好人好像都是同志我常常、嗯、好了题外话了，反正我就常常那边抱怨说奇怪了，就是好男人都跑去当同志还是好看的好男人温柔的，然后那个善解人意 的对，体贴别人的哦，奇怪了，那我们这些义女该如何是好辛苦了，我觉得说义女跟同志在同一个阵线啦，毕竟都是喜欢男生的部分我们可以互相了解互相讨论一下男生的一些 size 的部分但我觉得这个同时又是合作者又是竞争者那没关系，你们通常喜欢型跟我们不太一样，对，就是你们通常都喜欢一些糟糟的哦，我老一男、哦、现在哦，我们就在推情感教育啊，就是哦，要好好的检验为什么我们过去都喜欢那些糟糟的不要再被 PUA 了女生们，就是某一部分也是为了要受惠于我们的女性朋友们择偶的时候眼睛要盯好亏，好不好，真的，你看恐怖情人这么多、啊、好啦回来，那我刚才就是海外北京被攻杀，妈妈生气，对不对？妈妈气崩了。其实后来很多家长团体要用家长的名义来拉我们的脚步，然后在很多地方背锅，主要就是说，哦，他是家长，他是家长。总之家长的团体很多，然后呢，他们就用家长的名义要进入那个性别平等委员会，在里面就会去阻断同志教育这个进行，这样子。所以后来又有不同的家长团体也站出来说。不行，家长可不是都像你们那个样子，我们也是家长、嗯、对，所以会有现在有一个多元教育家长，我忘记他的全名了，总之有一群教授啊作家们，他们就组成了另外一个家长的协会，这样子。然后像我参加亲子共学教育促进会，里面也非常多的家长，我们全部都是支持同志教育的，所以我们也毛起来干了，那我觉得也不错，就是以前我们太温文儒雅了、嗯、对。安迪有感受到这个战场吗？有好激烈，好激烈哦！我突然有点不想踏进去的感觉先退一步對、啊、你们还久呢、啊、当家长好像是我们的事耶，因为我们在战争的时候是我们求学的过程、啊、而且是他们为我们的权益做发声，然后我突然觉得哦，好可怕好可怕真的可我又突然想到，你们一个1997一个1998，然后我们在推动这个性平教育、嗯、其实有一个名字我一直到现在都还是会心痛的，就是杨允成，他是在2011年的时候陆、哦、江国对，陆江国中的孩子他跳楼嘛，所以他跟你们差不多年纪耶。对，2011你们是不是国一或国二？14，我国二，他国一。
差不多、啊、差不多年纪一样大，我就想说对啊跟你们差不多大、嗯、可是他完全不是，他是被霸凌然后是因为性别特质、嗯、最后他完全不适应跳楼了。这让我想到曾经有个前辈跟我说，就是因为我曾经说过我觉得我在性平教育法底下活得很幸福，然后他就说那是你，就是其他人不见得是这样子的、嗯、因为你的学校你的环境让你可以过得很轻松加自在、嗯、可是有些人的学校并没有完整的就是让性平法渗透或是包覆进去，所以导致有很多人可能是在那个环境里面是备受责难与痛苦的、嗯、对，在曾经那个陆江国中的小朋友就是那个案例、嗯、他好好活着的话应该跟我们两个同年，就是同年，可能会在红脸上滑到他我们这个例子的时候其实也有在其他集数就是同志游行的时候去谈到，因为这个是不仅让教育界也是让很多现身的同志运动的前辈们很痛心的一件事情，就是因为他刚好就是在同志大游行的隔天，没错，就是跳楼。2011年是我们同志大游行第一次走双路线、嗯、就是人数很多要走双路线、嗯、然后当我们很开心的说、哦、我们是亚洲的模范生，然后我们大家都非常的友善接纳同志，一个里程碑。我觉得很痛心的是我们都以为走到这一步我们大家应该是在校园里面至少基本的应该有做到、嗯、至少让所有的孩子，但是后来发现其实他也许在某一些校园里面他也是高标吧、嗯啊、对，要努力啦，对、嗯，我觉得我这次的整个历史的爬树过程中，我觉得我最能感受到的就是不能用幸存者的偏差来去看待每一件事情。对，因为在我现在所感受到的是我现在活着而才能感受到，但是很多人可能已经过去就已经不在了，甚至他没有出来现身跟我们分享他的故事。因为在台面上能够去侃侃而谈自身的环境或是对于社会情况做评点的人，他一定是相对他的背景比较好或者他的成长经验比较顺利，让他能够有这个资源去站上台面。可是其实有很多没办法站上台面的人正在接受着各式各样不同的痛苦跟责难，是、嗯、这件事情才是我在这次的上课过程中老师和所有的教授朋友们跟我们分享到的、嗯、那我们这边也先休息一下，我们稍后会有非常精彩的就是爬书过程来去对比一下十年二十年三十年的性平教育到底对我们造成什么样的影响。休息一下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哦。宝贝，我要进去哦，进去哦、啊啊！怎么了？我忘记吃 Play 了啦，而且别忘了你也要戴套啊！哦哟，怎么了？我不是跟你说今天要做的时候就要记得吃 Play 了吗？然后你现在又没吃，我身上没有戴套子，那怎么办？哼，就工作一忙忘了嘛。所以我不是跟你说，你不要在那边很有自信的说，我 Play 就有需要再吃就好。不是跟你说要养成每天吃的习惯吗？啊，就不会忘记了。你都已经有拿公费补助了，你也去领了啊，你现在领了又没办法吃。你看啊，我现在套子也没带，现在怎样？我屌都硬的，炮也不用打了，是怎样？要不然我现在吃嘛？你现在吃，林北就要睡觉了。药效要两个小时以后才会在你体内产生足够的浓度去预防艾滋感染呐、啊，先生。而且你吃完以后的24小时、48小时，你还要再吃一颗。你那个小猪脑袋，你真的记得住吗？我跟你讲，早上就跟你说晚上要打炮了，然后你现在又忘记，我真的是没有要相信你耶。好，自为之啦。用那个脸，用那个脸，讲几次了？很丑，不可爱。你要甩门，你要走了，走开啦！不要碰我。早知道就固定吃了，尴尬了哦。拿了药就乖乖一天一颗，要不然做爱之前记得吃，不要浪费医疗资源哦。另外，服用前请跟医生充分讨论，并且服药以后3个月定期筛检。照顾自己才可以照顾你爱的人哦。机关署 SOON 甲板日志关心您。好，那我们也来爬梳一下这次的同志教育的历史、嗯、其实同志这个词呢在早期的校园里头是被严重污名的，是那时候被说是同性恋是一种羞辱，臭 gay 臭娘炮，还有一些玻璃啊、嗯、homo 啊卡啊homo 这个词也太久了我们很久没听到我们对于同志教育历史没有很熟悉，但是我们对于骂同志的历史很熟悉现在他被
变成一种我们开玩笑的方式啦。对，毕竟就像 queer 一样，以前是污名，到现在我们做自己，我也都会说自己是臭玻璃啊，因为我真的也是玻璃心碎满地的人。OK， it doesn't matter。再来呢，其实因为有这么多的严重污名化，还有这种性别气质的歧视，其实也导致了我们的朋友叶永志的离世，在2000年的时候，自此我们就有了性别平等教育法的守护。感谢我们的性平团体持续的在做推动，是你们让我们拥有这个法律可以活成现在的样貌，是长出自己的样子。那这条法律里面它提到的是明定不得基于性倾向的歧视，实行细则是三条依据母法，内容是性别平等教育相关课程应涵盖情感教育、性教育、同志教育，以提升学生的性别平等意识。我们这样听过来就知道说啊，这一个历史的爬书、历史的脉络、法条的进程是一个筚路蓝缕的一个辛酸血泪史这样子。对，那我们前面也谈到很多支持方跟反同方的这种攻防战，但我其实有好奇中间地带的一个人这样子，我不晓得老师会不会遇到某一些家长或某一些朋友会跟你说，哎，隶属老师，因为我以前接受到的教育就会说同性恋是不对的，然后报章杂志又说同性恋就是会有艾滋病啊，或者怎么样，然后我身边又没有同志朋友，我如果看到同志议题或是我跟同志相处在同一个环境底下，我就是会很害怕，我就是无法控制我心中的恐惧，但我知道这个是不对的，那我现在想要去改变我应该怎么办，就是他知道他自己有恐同，可是他现在求助于你说我应该怎么改变，就面对这样的人你是有什么样经验的吗？有这样的人吗？我觉得倒没有说很想要改变，但是他会有疑虑，他会觉得自己不太对劲，所以我确实遇到不是少数哦，我觉得蛮多个家长有这样子跟我说，因为我每一年带班我几乎就会邀请同志来入班，然后呢我会把这个讯息告诉家长，然后邀请他们，如果你们也想来的话很好，像我在做这些课程的时候我是不会说有需要家长同意啊这种事情，我想说我就是专业，我就是要教，我不需要你们同意。我觉得这个部分很好，不是因为很多老师其实现在对于那个教育法的这种规避上面被检举的可能，他就签一大堆回条。对，我在想说啊，如果有一个跟我不同意，难道我就不教了吗？没有这种事，我没有要他们同意，但是我会告诉他们，我会告诉他们说我要来上课哦。如果你觉得你也想知道，你觉得你知能不够，你也可以来上。对，那真的就是会有家长就会跑来，就会说老师，我说真的，我是有一点恐同啦，然后我真的还没有办法接受同志，所以我是不是应该也要来上课？这样，就是我在想，我很喜欢这种家长，就是说他很明白自己的状态，他也知道这个状态可能不太对，所以他很想要多了解一点，到底同志是什么样貌，然后他会不会有一些接收的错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蛮好的。然后我身边有一些朋友也是一开始说哦，看到两个男生在那边搂搂抱抱，他表情就是觉得没办法。但是后来就听到他跟其他的朋友说，同志也是人啊，他们也要有人权啊，这样子。那我就觉得很不错。在潜移默化之中，他们就慢慢的接受到，自己有哪一些地方其实是一些刻板。然后我自己这样观察，很多小孩他在很小的时候，他其实是不会歧视别人。但是你知道整个环境整个教育就是慢慢的让他长成了恐同的样子，就要有机会把自己再慢慢的拉回来。那我觉得有这个历程真的蛮好的。对，所以如果有这样子的朋友在讲，我都会觉得太好了，那不如我们来约你认识几个朋友。我会觉得只要他身边他有真的接触过聊过天，会觉得好可爱哦，怎么同志都这么可爱。然后不是所想的那样说好像都很淫乱妖魔鬼怪。对，或者是有一些人还会有一个印象，会觉得说同志他就很像艺术家那种，对，艺术家也有刻板啦，就是果然是老师会一直审视自己的言论。我觉得老师很适合来当甲板日志的顾问。因为我有时候很顺的讲出很多话，就会一直被抨击说你们这也是刻板印象，又在复制那些窠臼。我审查太重点了，太厉害了，画从前画圈圈。你刚才说的接触之后才发现其实本来同志也是千奇百样，然后有非常多种，也有不可爱的，也有不讨人喜欢的，这倒是真的，也有不贴心的，蛮多的，多。
可是这种人就是一样米养百种人，对啊，就跟异性恋一样嘛。对，所以同志本来就有不一样的样貌，不是说一定要是长什么样子才叫同志。而且我觉得刚刚听老师跟家长们这样的互动，我觉得在这种社会运动的推进还有权益的推进过程当中，真的是很需要老师们这种柔性诉求跟对话的人。因为你知道像我们这种年轻世代啊，或者这种网络上跟人家攻防的人，一听到人家说我觉得两个男生在一起有点怪怪的，刚听到我就说你就是反同猪脑，没有要跟人家对话的意思，你知道吗？可是也许 他自己本身是因为过去的环境使然会有一些不了解或是一些原生的恐惧，可是我们有时候太激进，就是一听到不是哪里不对，你说啊你说啊猪脑之类的，然后就没有不要跟他对话，没有下一步啊，对下对他要吓死你，看他已经是同志，你看讲话还这么的犀利，真的好可怕、啊，不近人情。哎、欸，你知道老师刚刚提到说，就是他们异性恋没有接触过同志的人，后来就是同志觉得同志很可爱这件事情，其实在我的军中生活中是能感受到的，就是因为他们可能身边也没有那么出柜的同志，这样反而对我们有非常多的好奇以及提问。所以在那时候你已经出柜了？我不用出柜，他们都知道我是。言行举止就是承受着性别平等教育法的保护，让我呈现一个很可爱的样貌。他一副就是异性恋们里面同性恋刻板印象的样子而且、啊，我懂，而且就是就三三八八，所谓妖气很重，对对对，CC 来 walk， 然后他们雄壮威武，我内心想的是妖娇逼雷，受不了哎、欸，扛不住那个想要出柜的心情，看到那辅导长的内裤，好想闻哦，那种状态哦，他们就能明确知道我可能是 gay， 所以就我就聊了很多话。他们就会更认识同志长什么样子。我觉得最主要是因为我们有现身，他们才不会像是那种新闻媒体去报道的，他们只认为他们只活在新闻媒体里面。他们现实生活中发现有同志之后，他们就可以更用比较多元的切点去切入认识同志。是啊，我觉得有同志朋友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所以我觉得我每一年我让同志们入班去跟孩子们聊，欸，他们马上就有一个同志朋友了。那就是什么话都可以问啊，你们以前遇到什么事啊，或者是你喜欢吃什么啊，发现其实同志好像跟那些小孩也都很像啊，喜欢零食啊，喜欢耍废啊，这些也都是是啊我不是每个同志都像什么蔡康永林怀民他们那些都很有成就，吃什么浙江菜还上海菜，还是有很多很废的哦同志也很多宅男了，跟一无所成的人了是的是的是的所以很平易近人，非常亲切，没错。可是这就是同志教育一个很重要的一环，就是认识，对。而且其实这扩展出来不同的族群本来就是应该好好认识，那原住民啊，弱势团体啊，一些障碍者也是一样啊，其实这些什么。而且特别拉出同志这件事情，其实代表着我们本来现在所属的环境就还是偏异性恋霸权的社会，我们在网络上或者是在各种的主流媒体中都可以看到，就是以异性恋为主的框架去设计剧本等等的，那当然我们变成说同志会不知道他自己该往什么样的方向去前进。那如果说有同志的话，其实第一个是认识同志，认识这样的一个族群，然后并且了解到自己在这个历史脉络中他们是一个就是这么简单的人，他们就跟你们一样，那让同志朋友们也可以知道说，哎，我原来是同志其实没有关系，没有，而且我不奇怪，我不是怪胎。 对， 对，而且我觉得同志教育这一块就是不只是说要让异性恋们接纳同志，接纳各种不同的性别多元，也是让同志自己本身知道说我其实可以有很多不同的样貌的。因为如果说我如果不是在教育里面接纳我自己同志的身份，我就会在社会的刻板印象里面长成同志的样子，我就会拒绝那种阴柔的感觉，我说，哎，我不要像他们一样说娘娘腔等等的。如果没有同志教育的实行，就会造成同志自己群体内部的阴柔的剑刺。我感受我感受瑞的眼光击过来是不是有这个问题？我要自白，我曾经有过很严重的那种阴柔气质的排斥，不明所以，就是巨 C， 我没有巨 C， 你就是我没有，我只是对于他们就觉得说，好像跟我不是在同一个世界里头的，所以我就觉得说，哎，好像不知道该怎么跟他们相处。然后因为我是功利性主义的人，所以在我心中，我觉得说，如果我今天要找对象，我就想要找我要的那个样子，所以我觉得他不符合我样子，我就直接把他封锁，或者没有加好友。对，我做的比较直接一点点，所以我要对于曾经被我伤害的人先道歉，郑先生讲郑先生也还好吧，他
他到底知不知道啊？没关系，你先讲一下你们发生了什么。我是问你说，为什么他没有加我脸书好友啊？你可以先讲一下说，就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吗？讲真的，他是第一个带我接触 RuPaul Drag Race 的人，就是变装皇后文化。对，然后那时候我觉得很有趣、很酷。然后他们那时候是刚跟他做完爱之后，再看他们家的电视，然后隔天他就传了脸书好友邀请要加我好友。然后我看到他那时候是女装，我没有接触过这样。你跟他发生亲密行为的时候，他是以男装的姿态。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那时候就觉得说，哦，好像跟我预期的不太一样，所以我就没有回家人家。但是我一直觉得很不知道怎么开口说抱歉，因为我觉得这是不对的。而且不对的点是因为我觉得其实个性阴柔也能展现出阳刚的样貌。这件事情才是我在很后面很后面感受到的，然后个性阳刚也会展现出阴柔样貌，所以无论是哪种性别气质，最重要是他的个性跟那个人是不是我想要的。所以这是我到23岁做脚板日之后的体悟。对。不过我也想要回应你一下，就是说我必须要讲，我觉得所有的人其实都一定有某一个程度的刻板，然后跟某一个程度他还没有开发的那种对这个世界或者是对多元的这件事情，一定都还是会有很多的未开发之处。对，一定都有。所以一个对象来了，然后某一个冲击让你开发了这一块， 我觉得有机会开发那就是一件好事。我当然在这个过程里面可能会有小小的冒犯或者是自己有点后悔的地方，但是真的啊，我觉得这种反应是很好的，就是说你面对了自己曾经的你说的不礼貌，或者是你有意识到自己这一块，所以你一下子就警觉到了。我到现在都很愧疚，特别是我现在还是一个半公众人物吧。就是有媒体有媒体声量发声权。我就更希望把这些我觉得是我心中觉得很对的资讯跟大家分享，因为这是我觉得深信在我就是脑海里面的价值观。那我觉得今天就是跟大家分享许多的价值观的部分，那也是要跟大家提到说，其实性平教育这件事情真的是帮助很多的小朋友们去认识自己的性别气质、自己的人格还有自己的性倾向。我觉得说歧视这件事情其实很有趣的是，它其实是人为导致的。我们每一个人在出生的时候根本就没有任何歧视的问题，是啊，但是都是社会加诸给我们，让我觉得说好像什么是对什么是不对，可是如果翻回来过去，其实它就是一张白纸而已。所以教育的重要性就来自于让歧视消失，甚至是让刻板印象逐步的被瓦解，然后达到说可以更认识那个人的那个状态。对我来说，我觉得台湾的各方面前进的还蛮快的，包括民主的进程，包括我们对性别的友善这一块，但是我觉得教育反而是比较落后进度的。是，对，在很多地方可能是因为在威权体制底下，校园是被掌控的很严密的。对，然后很多的教育工作者其实都是喝着那个威权的奶水长大。所以我会觉得这种身体里面就流着这种威权的血液哦，我觉得这一块也是我们要慢慢的进步的。哎，这样我就很好奇，老师你的启蒙是什么啊？就你看老师应该也是喝着奶水啊。对对，喝着这种威权的奶水。喝着威权奶水，但是怎么老师变成一个不一样的人？对，你怎么了？怎么变成一个反抗女战士？对对对对对，还是你的奶水是臭酸掉的？变异奶水。怎么会？你的启蒙来自于什么？你怎么会变成像你现在是女战士？我小时候很乖，我还记得在小学的时候真的非常的乖，老师说什么我一定会照做，就是老师说听到国歌要立正。你知道我乖到什么地步？那时候我还记得我小学很小的时候，中午要开播电视都会唱国歌。对啦，我知道你们的时代早就已经我有看什么报告班长那类的出现在环节，知道，好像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很小，然后走在路上，然后我听到国歌的时候，我突然间尴尬了，我到底要不要前进？路上我在家里的路，然后我就想说我要不要前进？因为我听到了，就是、好根深蒂固的观念哦，对，好可怕！你看那个学校的教育是怎么样把我的头脑钳制住？他就是听到国歌就要立正，然后我只好乖乖的站在旁边，但是我觉得很尴尬，因为突然有一个小孩站在旁边，然后我只好装作就是好像没有事这样子，我不敢往前走。因为我觉得那样是违反我们学校教的规矩这样子。对，然后后来我发现这些全部都是假的，都是屁啊。对，所以呢你在什么时候翻什么时候翻都是假的，都是屁啊。对，什么时候什么时候？国中的时候开始想要谈恋爱了吧。对，我觉得那时候可以慢慢，就像很多小孩在青春期开始反过来要认识自己，他也开始认识承受这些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然后发现这个世界好虚假，
好多规矩其实根本都是骗人的，对。然后可是后来为什么会当老师，其实我以前很讨厌老师，觉得老师很就是很糟，就是狗板领死薪水还敢教那种东西。请你跟那些有心的老师 say sorry。 对不起。有隶属老师这样子，有隶属老师在，有隶属老师你不可以把所有老师都这样一竿子打翻。真的还是有好老师，有好老师，有坏老师，对对对对，有一些就是只想领死薪水的老师。好，害我一时间很害怕，很害怕，我真的很怕加班自己被攻击，你知道吗？都要随时自我审查。对，不过那时候我的感觉就是，我们在那个时代，有一些小孩可以优等生的长大，啊，我不是。可是为什么后来我还有机会当到老师？其实是我们台湾的经济经历过泡沫化，就是经济飞到一个地步，所有的人只要在那边买卖股票就可以赚大钱，然后呢，很多老师就不当老师了，他们就去买卖股票。然后你知道那时候很缺老师，因为他只要每天股市这样子涨跌，他就已经胜过他这样子的薪水，所以他干脆就辞掉工作。就是你们九零到九七吧，对，就是你们出生前后那一段，因为你们出生那时候刚好我出来当老师，对，我就有机会搭上一个大家都不想要当老师的阶段，教师出走潮。对，有一阵子是这个样子，然后于是那时候也开放了非常多元的征聘老师的方式，所以那时候也开始有很多师资培育。那可是我自己觉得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在于，我觉得老师是什么样子这件事情，在我当了妈妈之后真的有很大的改变。我以前会觉得反正做公职，你在学校教书你就教政府要你教的东西就对了，反正就是这样。虽然我还是有我自己的一个价值体系，但是我会觉得工作嘛，你就是好好的把国家要你教的事情把它教好。可是我后来又越来越觉得不是这样的，对，这个国家要我们教的东西，其实你要怎么诠释这个有很大的空间，对。然后很多人就照本宣科嘛，那如果照本宣科，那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一件不太容易的事情，我会教的不快乐。后来我就说有小孩是一个转捩点，那我就会觉得说不行啊，我这样子那我的小孩怎么看我呢？所以我觉得同志教育，应该说性别平等教育，也刚好在这一波里面慢慢的出来。然后我本来就是一个女性主义者，所以我也就觉得说性平教育很重要，而且我很希望性平教育可以恢复它真的很重要的很平等的样子。就平等这件事情在校园里面，你知道所有的教育法好了，应该说唯一诉求平等的就只有性别平等教育，就是平等这两个字直接在法里面诉求出来，所以我真的觉得它是一个很发光的法案这样子。 对， 对，而事实上也真的在亚洲地区几乎没有一个像这样子的法，对，大家可能会有性别相关的法，但是真正落实到校园里面去守护校园里面全部的小孩都可以好好的平安健康长大的，哦，真的就只有亚洲，就只有台湾有性别平等教育法，这是很不简单的。想问一下老师，你在当了妈妈以后，你对于教导这件事情你有很大的转变。前面在谈论说很多的战场是来自于家长的恐惧跟教育现场的教育的专业的抵抗这样子，在很多时刻都是在谈说怎样才落实平等啊，用一种很学理的方式去说，哎，教育的专业是从何而来。那老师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当了妈妈以后这种亲子对于小孩的担忧跟恐惧从哪里来？为什么当了妈妈以后好像对于小孩接收到了什么东西都会产生很大的怀疑？你是不是在问自己内心真实的问题？就是我很想问，不是，我就是想问一下说，因为我们很常就会跟他说啊，你们不懂教育是有教育的专业，可是我觉得很多时刻的对话是我们也要知道说爸爸妈妈们究竟在担心什么，为什么当了爸爸妈妈以后突然那么多的害怕。我真的觉得像我开始有小孩，我就开始很注意饮食的那些小字了，有没有哪一些添加物啊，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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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前自己在什么垃圾的东西都吃，但是要给小孩吃的东西就开始非常的谨慎小心，有没有那我相信像这种心情也是，就是很多的爸妈对于我到底要喂养他什么，我到底要让他在什么环境下长大，对于一些很守护小孩的父母亲们，我相信他们的心情是跟我那时候盯着那些小字看的心情是很像的，所以当这些资讯告诉他这个教育是有害的，
很恐怖，里面好像在教小孩、性爱，或者是在教小孩就是同志很好这样子、以至于他们对于原本脑海里的那些对于同志的那些刻板印象，对啊，或者负面的印象都冒出来了，然后就会开始反对、我相信这是可能造成。但是就像我说，到底读到什么资讯这件事情，这才是重点。所以我会觉得我们通过了同婚法案之后，整个政府慢慢的去推翻那些谣言，去好好的声明说我们同志教育在教什么。我觉得这些点是很重要的。那些点也确实拉住了很多家长那些无端的那些想象。对，所以我会认为主事者，所谓国家应该要做的事情就是这个。就是说他已经知道这个天平整个倾斜了，往另外一边去了。那很多人也就接收了非常多莫名其妙的资讯。然后他就用公权力的力量好好的把它搬回来。包括我们的教养书有非常多种样貌。我自己当了妈之后开始会去看说，哦，大家是怎么谈教养的。我发现光教养书里面自己就充斥非常多种不一样的样子，那甚至有一些都是冲突的了。我就会知道说，其实光是这一点就可以感受出来他们对于新的议题，一些这个社会还没有完全接受议题，他们是怎么看待的。像他们在接受这个议题，跟小孩去到游乐园，他要不要允许他去做很刺激的活动是一样的嘛？到底他要怎么去想象一个孩子的成长，他有没有自己的力量，有没有他自己想望的那些想要成长的样子。这个东西很多爸妈他可能并不觉得小孩是有自己的样子的，他会觉得我给你捏成什么样子就是什么样子。对，所以他会想要让他有一个他想象中那个最棒的样子，最棒的模样。他可能不会意识到这个性倾向的问题，反正就是医生律师没错，都会觉得怎么就好好的优等生的长大，然后好好的组织家庭，然后成为社会顶尖的人物这样子。这个是可能很多人想象，可他不知道很多孩子是有他自己的想望，他有他自己想要过的人生。所以这段对话其实来自于说跟家长的沟通主要是两个点嘛，第一个是他们有没有在吸收新的资讯，第二点就来自于说他们愿不愿意放手。对，我觉得在这件事情之前，我们有时候也要同理一下爸妈他们的担忧。因为我之前有认识一个姐姐，但是在结婚之前她也是非常的做自己，新时代独立女性。然后我想说，哇，她就是也是可以可能一个人自己比如十天去欧洲背包客这样子自己一个人去玩。可是她结婚之后，哇，她也说她不晓得为什么自己变得这么神经质，就是生小孩以后啊，然后她就很担心。而且那个妈妈群组们你知道多逼人，她每天都会传什么一不见小孩十分钟以后她可能就会趴着然后窒息闷住，然后或者说什么洗澡的时候然后转过去收个邮件而已她就溺死在浴缸里面，这种 LINE 的群组或者每天一直传就说你一定要把小孩还怎样固定怎样固定，然后他就是等到小孩上小学以后两三年吧，他就是半夜都还会在两三点惊醒，因为他就要在看小孩那个被子有没有盖住头。就是因为大家都会互相对的教法，有一派真的会传递这种恐惧、就是你只要一不小心小孩就会怎么样这样子、可能就会摔死会闷死会什么。但是我有时候都觉得放过自己吧。对，而且他们妈妈彼此之间都还互相监督这样的，你有没有亲喂母乳哈，你喝到两个月就停，我跟你讲那个奶粉怎样怎样怎样、真的这样子真的、有的妈妈就没有奶水啊、对啊，然后还要自己在那边吃一堆东西，然后在那边挤，挤到 OK 了。然后你很有罪恶感，会觉得、小孩过敏一定是我喂母奶喂的不够多、其实我真的觉得我们在讲性别平等教育，说给孩子有一个自己长大一个很自在的空间，那我觉得大人也是，我们要还给自己。可是这是要抵抗的，因为我觉得我们的社会不断的会有这样子的新闻或者这样子的言论，一直不断的在教爸妈怎么成为爸妈、常常都会有一个样板，他会无微不至的照顾小孩、我绝对不是这种、我觉得性别教育某种程度上是也告诉爸妈说小孩可以长成很多元的样子，是会告诉爸妈说你不用那么紧张，小孩本来就会有这么多样的情况。这段对话就来自于我们很殷切想要跟家长们沟通的一件事情啦、希望他们都能听进去、我们接下来要跟大家分享到的就是反同势力如何去跟我们做争结去做讨论的一个年代史了。毕竟我们刚刚前面爬书了很多我们与家长的沟通的部分，稍后听完歌曲我们再回到我们节目现场。
五分钟带你认识性别平等教育法通过之后的政治角力。性别平等教育法在屏东高树叶永志事件发生之后三读通过，但通过以后具体的课纲修正一直要到2008年九七课纲之后才终于把性别平等相关的概念纳入教材，但当时课纲内容仍然以表现自我以及性骚扰与性侵害防治等概念为主，欠缺性取向、多元性别特质以及性与爱等内容。这样的课纲有把多元性别简化成男女二元概念的疑虑。自2008年到2011年，教育部准备了相关资源手册和专书，出版了《认识同志教育资源手册》《我们可以这样教性别》《性别好好教》等书，提供学校教师在课程设计和实践时可以有效把同志教育带入教学中。但在校园环境中，保守势力因为同志教材被纳入课程，从2011年暑假开始组织动员，呐喊国小教情欲，同性恋会不会太超过？打着认识同志的诉求，其实教的是性解放，会让孩子的性别认同混乱等等言论，试图影响性平推动。2014年第六届教育部性平会委员名单中，甚至出现曾经在课堂上发表歧视同志言论的中正大学教授曾品杰，以及正爱联盟成员新竹教育大学幼教系副教授丁雪英等人。这样的名单让性别团体大为不满，直说教育部送给台湾性别平等运动一个最讽刺的十年礼。在2016年，反同团体将焦点放在地方县市议员，要求他们在议程中反对同志教育，排除多元性别教材，并且禁止推广多元性别相关议题的民间团体进入校园。随后台中市议会、宜兰市议会、新竹县议会、桃园市议会、台北市议会、嘉义县市议会、云林县议会等等地方议会都有陆续出现类似的议会提案。纵然性别教育从推动以来遭受许多污名跟歧视，但教育部和各方性别友善团体仍不断找寻台湾整体社会的最大公因数，例如反同公投否决了同志教育的可能性，行政单位便完整补述具体内容，让性平精神得以持续向下扎根。反同事情呢，一直也都是在性平教育中最令人无奈跟沮丧的事情。我们刚刚聊了很多在中间地带的人们，因为中间地带是我们想拉拢的，但是我们也需要去抵制跟去好好的将有些资讯就是正确化，那就来自于去对抗反同事情的部分。那我们的对立面呢，其实从2011年就开始了，因为那时候就有反同方群体抗议。这件事情是来自因为有立委潘孟安跟薛林提案的性平教育修法，让他们很不开心。那时候立委们提到说，目前性别平等的观念还停留在生理性别阶段，就是男女二元的对立。但是其实我们的很多的霸凌案件是因为对于性别认同的不了解，所以希望可以破除性别刻板印象，走出二元对立，才能达到尊重性别多元差异以及促进性别地位之实质平等的部分。所以他们提出了以下的法案，就包含了第二条是名词的定义，第十二条是提供安全平等的环境，第十三条他说要有平等的学习，第十四条说要平等的待遇，就是从学术的定义、环境的建造，还有要怎样给学生一个好的教育环境跟教材，就提了很多的建议。但其实最重要就是教育部拟定了中小学性别教育中要纳入同志教材，那这决定就是让反同团体动起来了，整个压起来，压起来，对，压起来，好可怕，好可怕，他们真的好可怕，因为那时候其实准备了很多场公听会嘛，那时候就到各地去开公听会，说希望可以进行对话，对，但没有对话，没有对话，就是反同方羞辱挺同方，然后那种感觉，其实志伟在同志游行那一集也跟我们分享到，其实是让人很想掉泪的，这件事情就是想要请老师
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毕竟那时候在面对反同事这件事情，最无奈就是刻板印象太过于根深蒂固。所以老师，你要怎么样去心平气和的阐述理念，不要觉得生气，然后继续把自己想说的话说出来？因为我觉得不被影响是一个很难的事情。因为那个时候其实会有一部分支持这个议题的人是不敢站上台面的，可是反对的人每个都抢着要站上台面说，你们这些艾滋病鬼，你们这些淫乱淫魔，你们这些什么的，就是大放厥词。而且他们有动员，主要是因为他们的资源很多，然后动员起来。我还记得那时候戴口罩是为了要诉求，让很多的那些年轻孩子也都一起站出来要支持教会这样子。那我会觉得当时的这股势力很汹涌，他们那时候为什么会有公听会，课纲都已经修好了，都已经要上路了，97年就修好了，突然2011年的暑假为什么会修正课纲，是因为他们在那之前不断的到很多的早餐店去给家长联署。那你知道早上是个战场啊，就是那个小孩快点快点，什么事情都还在那边很匆忙，自己要上班，小孩要上学，然后吃一个早餐，然后有人告诉你说，我告诉你哦，学校即将要实施这个同志教育哦，同志教育真的很可怕哦，怎样怎样怎样，然后就说，哎，我们决定要抵制，为了小孩的未来，你一定要签名啊，所以他们就收集了诉求一个大意，对，十几万份的这个联署单，于是呢，教育部也就做了一些调整，所以他才办了公听会，包括那三本补充教材，我们可以这样教性别，还有性别好好教，还有认识同志。对，我不晓得志伟上次有没有提到这个教材的部分，他们当初编这些教材的那些老师们也非常的挫折，就是大家很用心的编，然后这些伙伴也是性别平等教育协会的伙伴，但是当时我并不是参与这个编教材的人，但是我那时候是辅导团的成员，那时候我们也觉得太夸张了，竟然会被抹黑成这样。我还记得那时候我跟几个好朋友，大家都是老师，我们就决定做一支影片叫同志教育到底是什么，然后我们就分几个诉求，我们就觉得同志教育很重要，其实它也就是品格教育，它其实也是多元文化的教育，它有很多种，我们就把同志教育是什么用影片的方式，可是当然我们也不是网红，反正我们就是希望用影片来让大家认识同志教育到底是什么这样子。后来你们知道修课纲修成什么样吗？国中端本来有一条叫做认识自己的性倾向，有我知道这件事情，对，然后改成尊重多元的性倾向，讲好像很冠冕堂皇，对不对？对，可是你就知道差别在哪里，他的那个修辞上是想要做怎样的隐含。对，其实他就会觉得尊重多元嘛，反正是别人家的事，是别人家的事情，对，我尊重你没问题，不要坐我儿子旁边就好了。这件事情最可怕，其实尊重多元跟你把他隔离这件事情其实有时候有点相像，而且其实这件事情真的会影响到后面。因为我曾经在大学的时候打麻将的时候，有个同学跟我说，同志结婚那是你们家的事，别跟我扯上关系。对，他以为尊重是这个样子，然后反正讲尊重真的很好用，就是对，我那时候哇，这是这一集的精致耶，讲尊重真的很好用。反正我尊重你嘛，我尊重你啊，你爱怎样就怎样、啊、爱怎样怎样、啊、对啊。 我那时候觉得整个尊重变得很脏啊，就是好爱哦，对，气死了。对，所以后来我都很讨厌用尊重这两个字。然后你看那个尊重多元的性倾向，一副就是反正是别人家的事，跟我们家小孩没有关系。那我们要小孩认识自己，认识自己的性倾向，这个明明就是要从自己出发，这不是很重要吗？可是他就觉得不行，他绝对不能让小孩有自我探索的机会。反正尊重多元嘛，别人怎么做就是好。老师，我有个问题，你可以很认真的跟我们讲这么多理念的东西，可是我很好奇是你自己感性的那一面，你那时候看到你们在那么努力追求提倡的事情却被这样的污蔑加抹黑，这样子难过心情要怎么样去抚平啊？你内心对他们最恶毒的想法是什么？一定有嘛。对啊，你怎么没有，只是被用一个为人师表的包装给包住。没有，我的意思是说，我刚开始的时候真的很生气，我那种生气是有一种觉得就像我们以前在万恶的共匪那种感觉。总之我会觉得当时我真的把对方当成坏人。可是我慢慢的去思考这件事情之后，我后来觉得我这样做有一点不太对。就是说我几次的想象是，其实他们也是在为他们的理念而奋斗。就是我有我的理念，然后他们也有他们的理念，所以他们冲。
基本上如果在这一块上好，我们好像是一样的人的。老师你不要再说服自己了，我们就到这了。老师就说服自己了，他用一个老师告诉我说他们是格教化的。我要听翁立淑这个凡人心里最不爽最恶毒的那个想法，就当有人否定你的时候，我不要再听那个什么师培训练的那种，你知道尊重多元。我不要听，撕开你的面具，做自己，做自己。我要听你的抱怨。你们真的太可爱了，我喜欢。一定有吧？一定有。不行了，不行了，这打住了，太累了，太累了。妈的，讲什么鬼话？这种就对这种反人话，一定有这种吧？有啊。而且我还记得我也有骂过人啊，是真的。但是到底骂到什么程度，我基本上我真的觉得对礼教真的太那个，就是干到一个什么地步。我知道了，我懂了，老师的极限是这里。对，他最多就讲说嘎。对对，他那个血液里的束缚。对对，他刚嘎就没了，他自己是 end 了，这已经到极限了。对，但是你说我怎么想象？我曾经有想过是了不起，你们自己去成立一国好吗？你们自己，我们一边一国，一国一国。对，你们自己去成立一国，不要来干扰我们。然后我就想到他们的小孩很可怜。我每次想到这个，觉得这样子，如果他带着他的小孩去那一国，那些小孩不是就如果那些小孩里面有同志，那怎么办？对啊，当然，而且我觉得一定有的啊，同志那么多，所以每次想到说该死啊，你们自己去啊，你们要一个恐同国，你们自己去啊。然后，但是可不可以不要残害你们小孩？就是耍狠完之后又于心不忍，是不是？对啊，小孩你过来我这里了，对不对？对你走开，带小孩留下好不好？小孩留下，拜托留下。好困难哦，对，好辛苦。而且我感受到他就是一个温柔的人，所以他也很难真的耍狠。可是你知道他们要狠，真的可以狠狠。因为老实说，曾经有个案例是老师想要上性平教材，结果被家长控告，甚至是走到地方法院的窘境。这件事情 ，Oh my god， 他们要狠，真的可以让你很哭出来耶。对，就是你就是小豪的例子，我真的觉得那件事情真的对他伤害很大。他只是如此回应小孩的提问，小孩不知道什么是保险套，所以他就好好的用保险套来上一门课。其实说真的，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厉害的老师，他保险套上课，他不是只是在教性行为这件事情而已，他还把各种性倾向也一起带进来了，好厉害，对，真的很棒。然后可是呢，就因为这样，然后就被截图，然后被断章取义，然后就告上法庭说他公然猥亵。我真的想说，这应该要成为一个司法的案例吧？什么叫做公然猥亵？好好的教一教。对，这其实是一个案例，因为老实说，他后面是不起诉嘛。对，但是他后来不起诉。虽然不起诉是减掉帮他处理的不起诉，可是法院就变成没有判例去告诉他说公然猥亵是什么，而这是不是算性教育的范畴？但是这件事情走上法庭，就会让当事人感受到身心皆疲的状态。啊、我觉得这一题深入的讨论，就刚好可以留在我们同志法律那一集，好好的去详谈。说这种不平等，至于法律里面，法律要怎样去彰显这个正义，或是怎样的流程？而且其实法律也需要检验，因为我们其实还有很多法律，什么妨碍风化那种很模糊的法律，其实很多文字都还存在。是，对。那我们修法这件事情就是一直不断滚动的嘛。对啊，所以我会觉得我们还有进步的空间呢。那你们刚才说到的叶永志的故事，说真的，其实，在我们整个法律的进展上面，有很多人都牺牲。就是牺牲了，然后大家就会开始有意识到社会要保护大家的能力不够，所以需要再修法，需要再修法。所以最近跟骚法也通过了，跟踪骚扰法，对对对，去年年底的时候通过。那我会觉得虽然是追着跑，可是至少还有在追，就是所有的事件都有机会变成教训，这才是最重要的。那最后小豪老师最近整个人的后续还好吗？很好啊，他有有力量的人就最后还是可以克服，对，他就是可以长出来，长生啦，对，很棒。对，其实老实说，我们的反同公投这件事情在教育方面也是真的蛮挫败的，因为刚刚已经提到了，就是老师们都是很有力量的人，所以继续在我们的最前线奋战。可是有很多很多人是真的能感受到，就是我们在实施与推广同志教育这件事情的瓶颈的。例如说，就是在反同公投里面有700万人是
同意在国民教育阶段内，包含国中跟国小，教育部以及各级学校不应对学生实施性别平等教育法实行细则所定的同志教育。那后来在执行面的调整上，教育部虽然拿掉了同志教育这四个字，但是补上了一句话，就是说我们认识及尊重不同性别、性别特征、性别特质、性别认同、性倾向教育及性侵害、性骚扰的防治教育。对，包含性霸凌，性霸凌也很重要。对对对，性霸凌。许多人说，就是教育部非常聪明，把原本的四个字解压说，让有质疑的人可以好好看清楚上些什么样的课程。但因为这个是解释嘛，可是具体在实行在校园里面，我相信是大家会好奇的。当这些法律这个法条已经定出来，然后变成一个行政命令往下去发布的时候，到底学校有没有实际把这些课程教给我们的学生和小朋友们？我想请老师跟我们好好分享一下这个部分。其实公投那件事情铺天盖地，大家都已经知道，而且也知道同志教育被否决了。对，这件事情很多人都知道，包括老师。其实我接触到有一些老师，他也是投，他也是反对，对，他也是所谓的反对，其实是赞成的意思，就是反对同志教育。对，反对这公投的法律的这个，我们之后再讨论。没错没错，延迟赞成拿掉同志教育的。那我会觉得这一部分的挫败，其实延伸到后面很多。当很多老师要做这个同志教育，或者是要做相关的性别平等教育的时候，他们是有疑虑。他们觉得、不是已经反对了吗？那怎么了吗？可是事实上后面教育部把同志教育这个实行细则，对，实施细则这里面补上去之后，照理说就是其实这个就是同志教育，只是没有把同志教育这四个字用出来。所以我必须要说，我觉得潘文忠他真的是我觉得历届的教育部长以来我最欣赏的一位。就他算是有肩膀的，对，他就是好好的扛起来这件事情，他非常重视。所以他每一年差不多这个时候，叶永志走的这个日子他已经要到了，然后他就会在脸书上就会有一段谈话。我会觉得他很摆明的立场就是他是支持同志教育的，他是支持我们现在的性别平等教育。那我觉得他的发声很重要，让很多老师慢慢的解除那个疑虑，但是还是有人是不敢。比如说我刚好有同事，他们就在辅导团，他就写了一篇文章，就是在谈国王与国王这个绘本。他主要就是要谈说，其实性倾向这件事情本来就是很自然的，然后应该要让所有的孩子都可以自在的长大。结果呢，他的这个文章呢就被校长说不行，重写。你就知道在校园里面就是还是这样。我真的觉得教育这一步就是常常觉得它很进步的很慢啊，对，进度很落后。然后像十三号是国际粉红日，那照理说粉红日我们就是要诉求反霸凌。那为什么会有霸凌？是男孩子穿粉红色就会被嘲笑被歧视，然后被霸凌。所以希望有这个粉红日来诉求，不一定是男生就一定要多阳刚，也可以穿粉红色。对，可是当我们在谈论这个的时候，又好像又要限制在这个性别特质里面谈，又希望不要扯到同志，可是这其实是一样的命题啊。对，所以其实学校他虽然知道教育的目的是什么，但是又很怕去触犯到，很怕被家长告啊，很怕被说什么、就是这种怕东怕西的恐惧的要死的那种没有肩膀的样子，是我觉得超不喜欢。对啊，其实我们听到老师分析这些教育现场现况的时候，就会知道说教育这一块它真的是在同志运动或者同志议题推广里面最重要也最艰难的一块。因为比如说、我们谈论到游行，我们谈论到法律，我们谈论到可能其他文学电影这一块的时候，你可以很快的找到自己的同温层去做，可是教育现场它就是一个大杂烩，而且你要被不懂的人管，然后你可能会接触到不懂的人。他不是说你可以说啊，我们一群懂法律的人，然后我们来钻研这条法律，然后我们一群什么很热爱文学的人，然后我们去看看文学怎么书写。可是同志教育就是会有一堆不是教育专业的人来干涉你。然后他说我是家长，好好，对，所以有时候就会说啊，怎么老师又教成这个样，学校怎么又不教，然后说怎样，就是大家会去责怪或是会不谅解。可是其实今天这样子听下来就知道说他其实是有很多的难处的。对，就是教育这一块他就很多拉扯，而且其实他也是一个角力。像我们刚才也说到彩虹妈妈进入到校园，其实教会他也想要在教育这一块争取一席之地，所以一样的他也想要把他的理念，他们的这些观点
点放进来。反同教会还想来啊，反同教，对，反同教会还想来啊。不过教会它本来就不应该进入校园，就是说在校园中立的这一块啊，它是希望我们可以认识宗教，我们可以认识，但是不能在校园里面传教。这个东西是明文教育，对，是有明文规定的。因为其实每一个小朋友来自不一样的家庭，就有不一样的宗教。对，那我们会希望培养公民的过程，他可以用一种非常宽广的视野来看待这个世界。那之后他有他自己的选择，没有问题，他可以选择他自己想要信仰的宗教，这个都是自由的。但是校园他还是有一些限制。嗯，对，老师其实在校园教材里面有非常多的努力。他最近最厉害，我心中觉得最厉害是他在校园里面教导艾滋的教育这一块，我觉得是比起同志教育里面来讲更艰难的一个战场。真的，而且他跟我们的台湾路德协会有合作，就是艾滋感染者社会对话试验平台，他使用了这个教材替小朋友们上课，去认识艾滋感染以及艾滋病患者他们会遇到什么样的难题。我想请老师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因为你知道小朋友们上完课后他们会获得什么回馈，是挺多听众朋友可能会好奇的。其实应该说那个我一概的理念就是希望他们可以从接触里面去理解这一群人，那跟同志一样嘛，就是他们可以接触到这一群人，然后知道其实就算是感染者他们不是坏人，他们就是跟我们一样的人，那他们只是就像慢性病一样。所以后来我发现其实孩子们他们就知道了拿艾滋病来骂人是不应该的。那我们不会骂别人高血压嘛，我们不会骂别人糖尿病这种，但是为什么艾滋病会拿来骂人，其实他有他的污名。所以他们就知道这样子的方式其实是整个社会不够理解艾滋是什么。对，所以他们已经知道其实他不可怕，他只要好好的接受治疗，他一样没有病毒，然后一样可以跟一般的人做同样的生活。对，所以我就感觉到他们后来就写贺卡给他们啊。哦，写贺卡吗？对，因为那时候刚好我们是不是十二月就是艾滋月，然后完了以后我们就进行这个教育，然后他们就写贺卡给这些伙伴们。然后但是就是他们写完等我都收齐之后已经过了圣诞节了，所以呢我就决定明年再寄。明年再寄吧，明年好，先收着，先收着，先收着。我已经记了，那是去年的事情，就是说我已经记了。但我的意思是说，那时候我执行完，然后隔年才寄出来，这样子。那有寄就好，有寄就好，有传达到就好。但是这样子还可以延续一下，我还可以让他们唤起他们的记忆，告诉他们说，哎，我们去年写的。然后，因为我觉得教育这种事情哦，就很容易健忘，他们一下子就忘记了他们曾经。你知道，我们拉回来一点点，过不久他又被整个拉过去。所以有机会多少拉回来一点，多少拉回来一点是一件好事啊。其实这种反复提醒其实也是一种献身啦，让他们知道我有这群人的存在，而不是就只是一堂课就结束了。对，没错没错，也落实到生活当中这样子。那我们刚刚前面其实谈到了很多跟反同势力的对抗，有一些挫折这样子，但老师支持这种性平教育的推动这么长时间下来，一定也有很多振奋人心的改变或者看到正面的例子。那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说啊，你真的坐下来这么多年底下，有没有真的一件事情是真的是每次想到他就觉得说啊，就甘心哎，我真的还好我有做这件事情。我们来用这个做今天同志教育完美的收尾好了，毕竟这个应该就是大家最期待可以听到教育究竟怎么样改变人的一生。当年我们2018年的时候其实大挫败，说真的那种心情，我相信突然间好像有一个盒子打开了。以前因为同温层很厚，都觉得大家都很有概念啊，没有问题的。结果没想到，事实上是有很多人在反对，然后突然这些人都发出了一个很大的怒吼，然后我觉得那时候有被吓到了这样子。可是呢，我回到校园，听到有小孩，他们知道我是在推行同志教育，他们是来安慰我的，他们就说，对，就是有这样子的声音，让我觉得很温暖。就是他就说，老师，我觉得同志教育很好，我不懂为什么那些大人要反对。对，就是他们说我都没有投票权，如果我们都有投票权的话，我觉得这件事情一定不是这种结果。我觉得像这样子的话会让我觉得，哇，这个年轻世代其实是很有力量的，他们看得清楚，他们不会觉得说这个决定好像就是怎么了嘛这样子。而且老师已经教了25年，所以等于说有很多这样的孩子慢慢的就是在社会持续的一起推动同志教育。有啊，因为直到有一天有投票权的时候，他们就会走进去去投下同意的
的票。我到现在都还不断的接收到一些讯息，就是那些孩子长大了，他们在跟我回馈说他们以前上过我什么课，或者是听过，都不是那种数学教的多好对，都不是在课堂上那些东西，反而是我把社会议题引进来，然后他们都会印象很深刻。对，尤其像同志教育这件事情，我发现很多人他们的想法都还蛮正面，就是往我们这个阵营移动的哇、其实很感动哎、对啊，其实这样听起来都会知道说，在教育的现场教材的选择上面，其实我们给孩子的是一个帮助他们认识世界的工具。对，我们真的没有办法说就让他形塑成怎样的人，我们只是告诉他说你有这样的工具，以后碰到不同的面向的时候，你是可以成为怎样的人，或者认识世界真实的样子。因为孩子们自己就算你不教或是你教了，他踏出社会以后，他还是会发现社会真实的样子，然后只是我们会希望说在教材的选择上面来讲，能够让他们在认识真实世界的过程当中少跌一些路这样子。对、对，然后他认识自己，然后认识这个世界，然后跟这个世界产生一种很友善的互动、那我会觉得这个世界有机会更美好、对，这是很重要。就像我们在性平教育底下，我们两个有幸获得很舒服的教育的庇护，对，让我们可以在友善环境里长出我们想要的样子。非常感谢历史老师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精彩的故事，谢谢，还有那么有趣的案例。我觉得这些东西都是非常有 powerful 的，就是希望大家听完之后也很满满的收获。那大家也别忘记到各大 Podcast 平台订阅甲板日志，跟我们的 IG GandY 跟 Andy 的 WSJ0309， 还有个人的是 FONG199517。 每周六的晚上6点，每周五的下午5点，请继续锁定轻松电台 FN96.9 甲板日志。我是迪克，我是 Andy， 大家拜拜，拜拜，拜拜。今天同志教育课程结束了哦，那让迪克小助教来说一下今天的课堂回顾。同志教育的推动一直是个很艰难的战场，有教育专业和非教育专业的人都想在其中表达自己的看法与意见。今天能邀请历史老师来，真的非常庆幸与感恩，跟我们分享了好多第一线教师的经验。我相信平权的道理大家都懂，口号每个人都会喊，可是要亲临一温层，反反复复的解释、辟谣、承受质疑，这需要的是非常坚强的心智和信念。性平法实施18年，一切都顺利了吗？幸运的人如安迪和我平安地走到了现在，但这其中不乏有落队的人。如节目所说，当年早一步当天使的陆江国中杨同学，其实正好和我们年纪差不多。同志教育的推动走得很慢，在体制内的人们也很常受到挫折，希望我们都能支持这些拥有教育热忱的老师，因为真的只有教育才是破除歧视、落实平权的唯一方法。那我们今天就先下课咯，拜拜。甲板日志，带你认识同志的大小事。